想把魂交给一个人，身边人影匆匆，日夜交替变更，我只愿为你撑。荣华寄予一身，身外物抵不过内心，可加上模糊了对你的爱与恨，那份情难成永恒。明月映出我的心疼，为你我愿付出一生，不期望来世能与你并肩同行，为寄今生爱幻化成永恒，为寄今生爱幻化成永恒。父亲，姑娘误会了。你干嘛？你们把我家人都杀了，我要为他们报仇！怎么那么傻？如果我们杀了你全家，还会等着你来抓我们吗？不是你们还能是谁？我刚才检查过尸体了，从这细微的刀口来看，是短小的利刃，用这样一刀封喉的杀人手法，应该就是我的师兄昆武道林子坤。昆武道，父亲，女儿不孝，女儿定会抓住凶手，将其碎尸万段，替我赤霄山庄正名，替你还有各位师兄报仇。姑娘节哀。我们本来想向薛庄主借赤霄剑，但结果来晚了一步。我看赤霄剑还未出现。薛姑娘何出此言？我爹说过，赤霄剑一出，天下就会万箭齐鸣，所以赤霄剑现在应该还未出世。二位为何要借赤霄剑？留下山冰灵岩的封印出现破损，不出7天就会崩塌，到时候妖物尽现，疑惑人间。只有赤霄剑才可以压制住它。子坤想要得到冰灵岩的力量，难怪他要抢夺赤霄，他定是想毁了赤霄，以绝后患。我一定要找到那个子坤，杀了他，提他的头来祭我赤霄山庄。子坤神出鬼没，没那么容易找到他。眼下当务之急是要找到赤霄剑。薛姑娘，你可知道赤霄剑的下落？我虽是赤霄山庄的人，却不知赤霄剑的下落。父亲，怎么可能让我知道？我们薛家世代铸剑，父亲是天下第一的铸剑师，我从小就很崇拜他。
作为独女，我一心只想和父亲学习技艺，继承家族事业，将其发扬光大。不料，父亲一直以我是女儿身为由，拒绝让我学习铸剑。爹，我也好想学铸剑。明日卯时，到铸剑坊来吧。也就是说，终于可以让我学铸剑了。若往半分，就不必来了。可能是我的诚意打动了父亲，他终于同意让我正式开始学习铸剑。但第一天却让我大为受挫。这便是你的原材了，你就从削木剑开始练起吧。为什么？师兄们都是最好的金属，为什么我就是一块破朽木？放肆！师兄们学艺多久？你才第一天，就好高骛远，心浮气躁，不知深浅。开始知道。自此之后，每一天我都与这些木头相伴，如此整整5年。加把劲儿啊！最终，终于到了父亲验收所有人成品的时刻。都不错嘛，你们做得很好，为师很满意。啊，谢师傅。你的剑呢？这就是你花5年时间所做的，这种东西根本不配叫剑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铸剑讲心，铸剑中的不是金石，而是人心。铸心于剑，剑才有灵。若心不在此，做出来的都是废土烂铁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准再铸他剑，你只配拥有这块朽木。你说的什么大道理？还不是因为嫌弃我是女儿身，你根本就没有想过要教我铸剑，所以你才让我用了整整5年的时间对着一块破木头，还对我百般刁难。好，你不教我，我走便是。站住！自己做的东西，自己带走，捡起来。我赤霄山庄留不得这种垃圾。
从那日起，我便离家出走了。没想到这一走，竟是永别。你父亲他这么做，可能另有他的道理。如今赤霄下落不明，冰灵岩又即将冲破封印，我看唯有去找留下仙人了。留下仙人1000年前就杳无音讯，你到哪儿去找他？我也暂无头绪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只要试一试，总比坐以待毙强啊。行，那我陪你一起去吧。哎，不行，你身体还没恢复，伞都没办法开启，等我消息。对不起，我没能帮到你们。当我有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恨他。若不是他重男轻女，我也不会离开这里。也许这一切就不会这样。薛姑娘，你口口声声说你很恨你父亲，但你现在一心在为他报仇，其实你内心还是很爱他的，只是你还没有看清楚罢了。就算我现在看清楚了，又如何？他还是走了，许多话再也没办法当面和他讲起，许多心结也再也无法解开了。这就是我的本体啦。怪不得，我能感受到一股很强的生命力。其实，我常常一个人来到这里，一待就是半天。这……虽然婆婆和城南一直在身边陪伴我，但是从小到大，我有时候还是会觉得特别孤单。当我知道自己并非人类以后，这种感觉越发强烈。我总觉得自己无亲无故、无依无靠，是一个异类。但是，直到我遇到他，我心中所有的不安和迷茫，都通通烟消云散了。他就像世界上另一个我，只要在他身边，我就会特别安心。真羡慕他，我多么希望也能像他一样，给你安心，给你安全感，不再让你孤独。千雪，你看，在我心目中，你就是这个样子，遗世而独立，美丽又坚强，又是那么的珍贵。听说，男生送给女生手链，是希望他们永远系在一起，永远彼此相爱。千雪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请允许我为你戴上它。没事儿，没事的，我明白。展峰，我需要一点时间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你没必要马上回复我的，我会一直等你。啊，
我们回去吧，天有点凉了。嗯。薛姑娘，时候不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我还是再好好陪陪他吧。哟，好巧啊，苏老板也在。子坤，你还敢回来？你就是子坤，那就不绕弯子了。赤霄在哪儿？在。堂堂第一铸剑世家的独女，原来只有把木剑傍身。不要！路边小孩玩耍的剑，都比你这破玩意儿强。早就听说，赤霄山中薛华铸剑技艺传男不传女，看来这是真的。看来传闻所言，这天下根本就没有什么赤霄宝剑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我送你一程。去告诉你的父亲和众师兄，这天下自此再也没有赤霄山庄了。你想知道你父亲临死前说你什么吗？他说你是他最失望和最失败的作品，就像这把废物的剑一样。无论父亲怎样对我，都绝不会说出那样的话。这把剑是父亲留给我唯一的礼物，我绝不允许你这样践踏。好吧，那我就送你去和你的父亲见面吧。
赤修剑。原来父亲早已将你交给我了，是我一直没有真正接受你。我终于明白了父亲的话：唯有助心于剑，剑才有力。傅学华及众师兄在上，小弟薛兰持赤霄替天行道，为我全族复仇。婆婆，我看见你近期呀，老是看这些相片，而且每次看完都不开心。既然如此，婆婆替你们都把它们贴上，不见不烦。婆婆。哎呀，我的千寻呐！婆婆呢，虽然也喜欢小苏，但是缘分这个东西啊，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不是你的，强求也没有用。感情这个事情啊，要拿得起，放得下。像我们千寻这样的条件啊，想找什么样的找不到呢？是不是？啊？婆婆。我今天出去给你买了你最喜欢的麻团。哎呦，想要吃？麻团？哎呀，你不早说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也许我们真的注定无缘了。哎呀，你不要拍，这很浪费的。哎，千雪，你跟他一起拍吧。你看他这木鱼脑袋，来来来，我给你拍。好吧。这样。看我。好，就这样。笑。来，我给你们拍。1、2。不要这么自责了。无论你想不想得起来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，不会离开你的。也许真的是时候告别那些伤心的过往，结束所有不切实际的等待，切断所有剪不断理还乱的纠缠，掐断心里最隐约的期待和最微小的希望，重新回到平凡人的生活中去。还给你。
日找到桑棉。你走吧。当初你是怎么答应我的？现在你让我们千寻天天为你难过、伤心，婆婆，我岂能饶你？婆婆，饶不了你！婆婆，打你！婆婆，你当心啊！婆婆，你是干嘛呀？婆婆，婆婆，小苏让你生气，婆婆就应该打他。婆婆，你看清楚了，他是展医生。婆婆，我是给您看病的医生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展医生？谁是展医生啊？我只认得小苏。婆婆，婆婆，对不起，我这次来呢，就是专程给千寻来道歉来的。婆婆，这样，要不您先就歇会儿，我让千寻好好惩罚我。好，还算你有点良心。拿着，不能手软，好好给我教训教训。展凤，对不起，我婆婆她……没事儿，千寻。我这次来，是想跟你说件事儿。因为我觉得我不讲，你就算接受我，我心里也过意不去，对你也不公平。你怎么啦？突然这么严肃？你记得上次受伤住院吧？苏明谋为了救你去了灵岩病洞，所以救你醒过来的人是他。千寻现在伤成这样，每天都躺在病床上，心情一定很差。如果他对你发脾气的话，请你不要介意，多买一点桂花膏哄哄他。对了，记得买椒盐，他喜欢蘸着吃。等他气都消了之后，他自然会跟你道歉的。你为什么会跟我说这些？我希望你能更好的照顾他。对了，还有婆婆，婆婆是她最重要的人，你一定要帮她多看着她点，不要让她太累。婆婆平时身体不好，又不按时吃药，所以你得像哄小孩一样，连哄带骗，这样才能吃药。婆婆，我是您孙女婿的朋友，他太忙了，所以托我来看看你。你要好好吃药，他才不会担心啊。真的呀？只是这个药太苦了。一点都不苦，婆婆，你看啊。是不是不苦吧？来。现在
是吃蟹的季节了。他呀，嘴可馋了，你一定要带他多吃一点东西。他说他吃不完，其实他是怕胖。你不要介意，多买一些口味给他，记得帮他吃完剩下的就好了。对了，克莱庄的菜式最合他的胃口，你记得一定要带他去。最近惊蛰，我听说克莱庄来了一批新鲜的竹笋，你爱吃的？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竹笋啊？城南说的，城南告诉我的。不光是竹笋，我还知道你喜欢吃克莱庄的蟹粉狮子头和醉蟹，这样咱都去吃个遍吧。好啊，好啊。他跟我说过，好像有一种来自西方叫巧克力的糖果，他一直想知道那是什么味道。给你的小礼物。这个我好像在上海见过，叫什么来着？这个叫巧克力，是西方特有名的食物。很贵吧？展峰，你又破费了。不破费，快尝尝。怎么样？味道有点奇怪，苦苦的，也有点甜甜的。那你喜欢这个味道吗？不讨厌。所以我想，他从来都没有放弃过你，只是迫不得已，只好把你藏在心底，不再想起。庄莲，庄莲，庄莲，你醒醒啊！庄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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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醒啊！庄莲，等你很久了。糟了，封印马上就要崩塌了。我要怎样才能制止封印的崩塌？将赤霄剑插进这个封印里。多谢苏老板相助了，我这儿还有位朋友，也许你想见见。绝望莲。绝望莲。你给我醒醒！我是苏明谋。在这冰灵岩洞里，
小姐也不是我的对手。回不去的寂静深情，也许你曾风霜满面，也曾孤行日夜千里，只为时间再次将你我相遇，相遇在那繁华四季。原谅我无言与陌路而行，留给你无法预知的背影。我不要走过前世
只为此